现在天气比较热，那个大熊猫每天的活动量毕竟不大，其实大部分时间都在那个空调房里面睡觉。定时的让那个房间里面洒上水，让那个屋里降温。主子要喂新鲜的那个竹叶，在这个投喂之前呢，像苹果啊、窝头啊，都要从那个冰箱里面保鲜拿出来。